我问你后悔了没有？没有。老公，你服吗？ 高建宏，我问你服不服？还记得咱们上次在这见面的时候吗？这段时间定我定的开心吗？下绊子下的舒服吗？你拿我当风向标没问题，但是爬山的人不能忘了山有多高。从咱们认识的那天起。 你就一次都没赢过我，不管是校内考试还是校外项目，是系统软件，还是小小的游戏，你都没赢过。以前不可能赢，以后也不可能赢。 我给过你机会让你选择，可你偏要跟我作对。想和解可以，你现在告诉我，你后悔了没有？没有。 说你没后悔，我还看得起你。你记得你跟我说过这句话。我单枪匹马爬不了山。你现在把这句话记住了。我不是一个人在爬山。你现在把这句话记住了。我不是一个人在爬山。我单枪匹马爬不了山。你记得你跟我说过这句话。我单枪匹马爬不了山。你现在把这句话记住了。我不是一个人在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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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山。你现在把这句话记住了。我不
站在他那边，如果我逼死他，你会怎么看我？